我刚弄死你是吧？哎，来了。里面啊，开门呐！我把刚弄死的。哎呀妈，这咋又喝这些呀？你怎么回事啊你呀？哥，嗯，我换一点，服务员长得太磕碜了。这你媳妇你怎么这样？你都不认人了，你喝的你这一天你，我就我。我把刚弄死的。哎呦，弄死了！哎呀，弟妹啊，弄死了！这一道可给我弄屁了，你看。受累了，刘哥。哎呦，你这田娃，你能不能听点话呀你？啊！我告没告诉你不许你喝酒啊？不是你自己啥身体你不知道啊？啊！你还要不要你那肝了？我肝没事，坚若磐石，杠杠的。是杠杠的，都肝硬化了，能不杠杠的吗？哎，不差这一顿了。我上次跟你说啥了？你忘了是不是？啊、我说没说过再喝一次酒怎么办啊？离婚。对，你看看就这样似的，一说离婚就跟我俩装睡，装都装不醒。你换一种方式说呢？田哥再喝一杯呀。老妹儿，我敬你啊！跟谁了，老妹儿呢你啊？我再敬你一碗。不是，我说你一天你都跟谁喝的？你还老妹儿大哥的你？难受。那气死了！一天你都，你能不能跟点好人混呢你啊？净跟一些狐朋狗友混，你说你守啥人？你学啥？弟妹啊，那什么，我回去了。不是，这哥，你可别走，我没说你。不是你这一下给我刮的挺狠的呀。不是故意的，哥，你说你俩这些年了，我能说你吗？我不就是跟他着急上火吗？你说，哥，你都不知道啊，就他那身体呀、啊，都喝酒喝完了，高血压，肝硬化，糜烂性胃炎，前列腺肿大，这些狠病都在他身上。那不就喝酒喝的吗？这酒怎么记也记不了，你说？那他能记？我替你了解他，他根本就记不了。他要记酒，我都记饭。怎么事呢？他爷爷没人逼他喝，他自个找茬，老自罚，这玩意儿厉害。自罚？啊！人孩子结婚，咱们去随礼去。人家一桌啊，放一瓶酒，一瓶白酒。他到那进人去晚了，他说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，我自罚三杯。你看这。三杯就喝这样啊？不是扎啤的杯，人这桌的酒人都没够，完人上别桌拿的，人老丁头就掐钟在那等酒，一滴都没给人剩，老丁头一会儿把水里钱都要回来了就。这人这么喝不就废了吗？哥，我今天我肯定有招把他给他这酒给他记他。怎么记呀？需要你跟我配合一下。我这个招我已经策划很长时间了，但是你需要你跟我演一出戏，哥，行吗？演什么戏？你演我老公。演谁？演我老公啊。那不行，让你嫂子知道都得把我踢死，你看。不是哥，你能有点正形啊？我嫂子都没多少年了。没多年，倒是他给我托梦点我两句，我都犯不上了。演哪有那事儿啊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么的，演现在就演呢。我告诉你咋回事儿。他有个毛病，喝完酒他醒了，他愿意喝水。下药啊？那不行，你不拿我当西门庆呢吗？那武大郎就这么死的，后来让武松给揍完了都。不是那么回事儿，你说你想的那么多呢？这么回事儿，明白没？啊。演好了啊！真点啊！那行，你换一下造型。不止一下。这牛喝的，媳妇儿，倒杯水，媳妇儿。
哎呀妈，这就喝了，这就杯都拿不动了。哎，怎么回事？长上了？哎呀，怎么的了？这是？啊？这谁家呀？怎么这是谁结婚了？沙发是我家的呀？怎么回事？媳妇儿，媳妇儿啊，媳妇儿在哪？媳妇儿，哎呀妈，吓死我了！怎么还有灵堂呢？谁把我照片供上了？不能吧？难道说我屎了？喝酒喝屎了咋的？不能，这死人没有体重，我称称就知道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我没体重了，我真死了！啥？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咋回事啊，媳妇儿？老公，媳妇儿，老公你在哪儿啊？媳妇儿，我在这儿呢。你看不见我呀？你这是说走就走了呀？媳妇儿，你别吓我，我害怕呢。当初我不让你喝酒，你偏不听，喝完酒你还开车。你瞅瞅你撞的呀，脸都没了。我看看，不删了吧，太吓人了。媳妇儿，咋回事啊？老公啊，我有一个事儿，我不能瞒你了。你说你这一走啊，撇下我们孤儿寡母的，我也不好过。我只能改嫁了。啥玩意儿？不是媳妇儿，你咋能改嫁呢？我这尸骨未寒，你说你就这么着急吗？你守我两天不行啊？太伤心了！你嫁给谁了？你能不能告诉我你嫁给谁了？啊，洋洋，刘哥，刘哥，咱俩最好。你说这咋回事？洋洋，你看，咱俩这照片挂哪呀？这个是挂原来的地方就行。哦，刘建光，刘建光，你个王八蛋你！我拿你当最好大哥，你娶你弟妹是不是？啊，洋洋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。洋洋，你看这俩偏吗？这俩的不偏不偏，正好。用调整一下吗？不用了，不用了。你是人吗你？怎么又哭了呢？你这不落井下石吗？又想他了？没有。那不行，就咱俩拉倒。你跟我那时候，我也不怎么同意。不是，什么玩意儿？你别告诉我你主动追的他。老刘，你别生气，我是爱你的。我一直在琢磨这事儿，我比你大这么多，你到底爱我哪？你爱他哪呀？这。我不就爱你不喝酒吗？人也比较听话，成熟。主要是有气质。我呸！你瞅你的熊样子，你还真有气质。洋洋，啊，哪个窗没关呢？怎么进来赶风呢？哪有风？没有风。老刘啊，嗯，明天咱俩就结婚了，你还有什么想交代的吗？明天就结婚，你这么着急啊你啊？洋洋，我现在。我就想让你亲我一口。行，等明天正日子对吧？一样吧你。我现在有个事要说，当时呢，咱俩结婚呢，你同意了之后，你不说把这房子产权交给我吗？是真的吗？真的，都给你，都给你。给他那是我一分一分挣来的，给他干什么玩意儿啊？你放心，我都给你啊，老刘。我老刘，我还有个儿子呢。
送孤儿院去呗。你太不是人了，你畜生你！爹爹不好，怎么也是我的骨肉啊，你就收下他吧啊。那个原来准备起名叫什么名？叫田小亮。让随我姓，叫刘大亮。不行。可以。老刘啊，那个明天咱俩就结婚了，咱俩是不是应该彩排一下结婚的流程啊？啊，你彩排呀、啊，我得排一下子。排一下，来来，音乐起。刘建光先生，哦，无论贫穷富贵、生老病死。你都愿意娶江洋洋小姐为妻吗？我看你敢说一个。我相当愿意。江洋洋女士，你愿意嫁给刘建光这样有气质的男人吗？只要他不喝酒，我愿意。我不愿意。没人反对，我们成交了。老刘。洋洋。老刘。洋洋。明天我要嫁给你啦，这个我知道了。明天我要嫁给你啦，哦，只要你不喝酒，只要你对我好，我们以后的生活就会更美好。因为我不在乎别人怎么说，你为什么要嫁给我？因为我白的啤的都不喝，都不喝。一起来，开炮！我承认都是喝酒惹的祸，能不能把我老婆还给我？那怎么可能啊？我真的还想再活500年。我们去看看我们的婚房吧。看看床够宽不？曾经有一个幸福的家庭摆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等到失去了才后悔莫及。如果老天给我一次重来的机会，我会给这个家庭一个承诺。媳妇儿，我再也不喝酒了。你打太狠了，是不是打太狠了？打死了吧？有气儿没？没有，还有气息。没事没事，快快怎么进来？哎呀，快来！你给我回去啊！不要回去吧，快去去去！老公祝福你，等天一亮我就走。媳妇儿，你能看见我吗？你是鬼呀，我看不见你啊！你掐我一下。不是，你
你是亲家呀、我没使，我真没使啊！不是你喝酒喝疯了你啊！我没使，太好了，哎呀！不是你咋的了，老公啊？你咋的了？吓死我了！啥事儿啊？把你吓这样啊？哎呀，别哭了！咋的了你？你媳妇儿，我刚才做个噩梦，梦见我使了，完事儿。房子也改名了，儿子也送敬老院去，说那个让工人上去了。儿子你还改嫁了，你是吗？你说你嫁给谁了？你嫁给谁了？你嫁给刘建光了。我能嫁给他呀？他那小老样的。是这老真令了，你俩还玩黑。那什么要结婚，完你还说他有气势，完了我要入洞房啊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别哭了啊、哦！别哭了，你喝多了啊、不是真的啊、哦，假的，别哭了啊、哦！媳妇儿，哎呀，行了，媳妇儿，我以后老公向你保证，向天发誓，我再也不喝酒了。我要再喝一滴酒，我出门就闯。哎呦，行了，小样的，真不喝了？不喝了。行。别哭了啊！嗯，饿不饿？我给你做吃的去啊！谢谢。不能喝了，我再也不能对不起我媳妇儿，把我藏的酒我全扔她。老刘，你跟我家干啥呢？是我呀。你干啥来了？那时候我说给你修立柜，你能信吗？